还有一些因素会影响关系，是吧？比如说简洁具体啊。心理顾问的工作是一个沟通的过程，要达到工作目标，谈话应该简洁具体，而心理顾问在这点上首先要起到模范作用。我觉得这一点其实需要练习，就是咱们这个课程当中或者课下，咱们这小组自己可以练习，就是你能不能用最短的时间、最少的字句，能够清晰的介绍自己，介绍给对方。今天上午咱们两位学员现身说法，我觉得特别棒哈，而且他们俩人都各有特色，就我在下边听得津津有味儿。但是呢，要仔细考究起来啊，简洁具体这方面，其实还是有提升空间的，啊，就是你要尽可能用最短的词语说清楚你的更多的内容，这样呢，你效率就提高了。这个功能是什么呢？它可以使得心理顾问的反应尽量和客户的感受一致，帮助顾问达到准确的共情。当心理顾问对客户的理解不够准确的时候，客户会比较容易对其错误的理解做出纠正，达到有效的沟通。然后通过具体有效的讨论，帮助客户对自己特殊问题呢加深理解，对当前的感受更加清晰。所以啊，尽量简洁具体。我在做临床心理工作的时候，我会在开始一个工作之前跟客户或者是来访者做一个简要的开场，就我是什么人，我是做什么工作的，我这工作大概是什么性质，我给他一个框架，然后马上就开始，我现在我特别想听你对我说的话。然后在这一个 session， 在这一次访谈即将结束的时候，用那么一两分钟说，今天我们谈到了三个问题，啊，我印象当中你悟到了两点，啊，然后你简单总结一下，再结束。这有什么好处呢？就这样的来访者就很清楚你的技术设置，也知道你每一次谈话里，他应该掌握的点是什么。而且归纳总结这些点呢，请大家注意，最好不超过三点。说你给这个来访者总结一下，说我们今天这个咨询啊，有八点你要记住。大家为什么笑？因为咱学过普通心理学了，短时记忆的容量是有限的，因为短时记忆的容量是有限的，七加减二，对吧？那你要说八点，是不是超了七了？说七点也有问题，因为加二还减二呢。为什么减二啊？就是在五和七之间的项目也不容易记住，那还不如就回到五里头来。原来中国人心理健康标准，这个专家讨论确定的是九项，我建议改成七加减二，而且是七减二，后来是搞成了六项。就是你既然要让中国人民知道怎样保持心理健康，你一下来九项，老百姓得死乞白赖记，没背下来还忘了。马斯洛有一个心理健康标准是十条，有谁都能背下来？都背下来的人有毛病是吧？为人心理健康背十条语录，其实本身也没那么多项，马斯洛呢有好多，你合并同类项，你合并就能合并出七条或六条，所以简洁具体很重要。那怎样做到简洁具体呢？大家可以用这个五个 W 啊，这个技术啊，就是When、Why、What、Where、Why、How 啊。在什么时候，是怎样的感受，在什么地点，有什么原因，
有什么具体的行为反应。如果有一个个案让你简要的说一下，你就说这五个 W 就可以说清楚这个个案的基本情况。五个 W 说完了，可能连五分钟都用不了。第二个是对峙啊，这个是要指出个案或者客户存在于各种态度、思想、行为之间的矛盾，他们自己内在矛盾性，直接指出他存在的混乱不清、自相矛盾、实质各异的特点，实质各异的观点、态度和行为。简洁具体，让人家很清楚地把握一些要点。对峙，让人家迅速看到自己这个混乱的现象背后是什么。对峙是很有力量的，对峙也特别需要关系，要建立在好的关系基础之上。比如说有一个要自杀的来访者，他在非典期间见我。非典期间大家都知道要减少人际的互动啊。学校呢，这个心理咨询活动啊，学校给停止了，禁止进行，因为心理咨询这人离着近，这俩凳子中间这距离特近，不是非典那个，不是飞沫传染吗？我们上课都让学生前排的学生往后坐，前排都空着。所以这个人要找我咨询，我说现在心理咨询停止了。那个说我们那我那有一大办公室，你上我那儿那大办公室给他咨询。一个金融系统的领导人说他那儿有一个员工要自杀，说的尽管是非典期间，救人一命胜造七级浮屠啊，这个给您弄一大房间可以避免飞沫传染，您还是来吧。就到那个央企啊，金融央企去了。哎，他让我就像咱这屋这么大，他那一会议室长条桌，他让我从这门进来坐这儿，然后那个个案从那门进来坐那个，就像那蒋介石开军事会议，他在我在桌子这头，他在桌子那一头。一进来我看这人戴一大口罩，大口罩，我一看他戴大口罩，你们是不是觉得有点诡异啊，是吧？我心里就记下，他戴着口罩。我这一眼看见他戴口罩，我就找着一切入点。然后他就进来就跟我讲，哎呀，人生苦短，人生皆苦啊，人生啊就是折磨，就是罪呀，受罪呀，死了就解脱了。我说你确信你要自杀吗？你要结束自己的生命？他说我千金散尽，他银行的高管挣钱多啊，我这钱存款都取出来都散出去了。有要继续生活的人把钱都散出去的，哎，千金散尽确实是有些人要自杀的重要标志。遗书我也写好了，存款也都取出来，都发给亲戚朋友，后来连同事我都发，最后还剩十万。我说他这人挣钱可够多的，还剩十万捐款修长城了，爱我中华修我长城基金会咔捐了十万。我心说还不如捐给我呢，干点心理咨询。然后我就跟他共情啊，尊重理解啊，积极关注感同身受是吧。然后突然出其不意的说，我怎么觉得你热爱生活呢？砰一下我就说了这么一句。
他说：“杨教授，听说您是大名鼎鼎的教授，您应该是搞科学的，怎么这么主观和武断呢？”我说：“我怎么主观武断了？”他说：“你说任何话要有证据的，我怎么热爱生活呀？一个要死的人。”我说：“我就是觉得你比我更热爱生活。”他说：“我再跟你说一遍，你说话要有证据呀，你拿出证据来。”我说：“我没证据不说话，因为我是搞科学的人，我不是凭主观武断、臆断。”我说：“就在这现场，你就比我热爱生活。”他说：“你怎么还这么说？我哪里热爱生活？热爱生活有千金散尽，他有写遗书的。”我说：“你非得让我要拿出证据来。”他说：“对呀。”他说：“你要拿出来。”我说：“证据就在你脸上。”他说：“我脸上有什么呀？”他捏了一下这口罩带，也还好像那意思，我摘下来你看看我脸上，你能看见我脸吗？他看不见，他要摘这口罩，突然说：“我戴着口罩，你怎么能看见我脸上的证据呢？”我说：“口罩就是证据。”他说：“对呀，我戴着口罩呢。”哎，杨教授，你也应该戴上啊。我说：“我为什么要戴上？现在非典流行啊。流行跟我有什么关系？容易传染呐，传染上又怎么了？传染上不好治啊，治不好会怎么着？就会死的啊！”突然他这一调一转，啊，对呀，我不是要死吗？吭就摘下来，哦，又戴上了。我说：“你看，我说你热爱生活就是热爱生活。”他说：“哎，他说你这一说，我还有些触动。我一个要死的人，怎么还害怕得非典？得了不正好吗？”我说：“应该现在是我带着你没带才对。你看我这面值有没有力量？为什么有力量呢？因为现场发生，直接抓就在你身上。所以好的面值特别有力量。还有包括那回那六楼顶上那人要跳楼那个，也是我一面值他，咔，这人就变了。但是一定要注意面值之前的关系啊，要没有好的关系，一面值对方激烈的反弹，那这关系破坏，帮助就困难。对峙有一定的先决条件，只有在与客户建立良好关系以后才可以运用，否则就会损害关系。应用对峙要冒风险的，你看我一说你比我热爱生活，对方差点就急了，你还搞科学，就是要攻击我，所以你必须抓住特别可靠有力的证据以后，你才可以面质。积极的面对峙可以帮助客户成长，没有建立在良好的共情和尊重的基础之上，对峙只能成为消极的对峙。这种消极的对峙就会成为心理顾问对客户埋怨或掩饰其挫败感的负性情感的工具。第三个，计时化。计时化是帮助客户注意此时此地的情况，从现在双方的情感感觉认知出发，有效地帮助客户暴露内心，澄清问题。计时化是一种直接成熟的对话，一般分成三种类型。一种是自我卷入性的陈述，第二个是关系计时化，第三个是此时此地。自我卷入性的是自我暴露的一种形式，心理顾问在工作中暴露自己当时的想法和情感，用以此来引导客户深入的暴露和认识自我。使用自我暴露，这个卷入性感觉就比较好，是吧？那就是我真正把自己摆进来了，我真实的，我作为一个个体，你是一个个体，我是真实的在跟你互动。关系即时化，就是心理顾问和客户讨论本人在治疗关系中所处的位置和状态，引导客户深入的暴露和认识自我。
就是此时此刻我们俩的关系。此时此地就是在此时此地发生的问题，就此时此地发生的问题交换意见，展开讨论，把探索引向纵深发展。哎，心理咨询、心理治疗里头，培训里头，有一些培训师经常用一个词儿叫挖，挖掘，挖，你们听到过吧？有没有老师讲课说，要把患者的问题挖出来？这个词儿怎么样啊？不太好吧？你们听着也不太好，是吧？挖什么意思？就是人家藏的东西，咱愣给挖出来。挖特别容易遇到阻抗。有一些人在报告案例让我督导的时候，我听着他就是在挖，然后他跟我说阻抗很大，挖就容易产生阻抗。我说你为什么非得要挖呢？他说我不挖我不知道啊，我非得挖出来我才知道。挖出来了以后，对方那很难受的感觉出来了，那你再往前走就没法走了。你干嘛要挖？为什么不用此时此地？此时此地是最好的技术，就是此时此刻正在发生的问题。最开就是展开讨论，就此时此刻正在发生的问题展开讨论。那咱们现在再练习练习，在这一桌的练习练习，好吧？你们还是前两位出来，我让你们看看，有一些不用挖，此时此地就有的东西，你们俩行吗？你们把椅子搬这儿来。现在也还是一人演来访的，一个人演心理工作者，然后这个演呢，不是坐下来开始，是从敲门进屋开始。你们俩先商量谁演咨询师或者是心理顾问。是，你俩都是心理，你做过吗？谁是心理工作者？你俩心理咨询，那我当心理，行。心理工作的，你当客户，行。咨询室里头两个椅子是什么关系？是这样的哈，那门在哪儿啊？门在那边啊，这儿墙，是不是往这边搬？你喜欢哪？没事，你搬。往这边搬，成90度夹角，对吧？假设这儿是墙，这儿也是墙。那边是门儿，那个咨询师站在哪儿？应该是门里头，对吧？来访者应该门外头吧，对吧？然后来访者敲门儿，是吧？假设那儿就是门，你一敲那个桌子，就是敲门了。然后敲了门以后，是不是你就应该上去迎这个人进来，对吧？那来演一下。是还有那个轻一点的，我们看看。不是，没事，咱俩一点就行，行。行，你就直接敲这桌子角就算敲门了，然后你不是一开门就迎进来了对，吗？这种一场般景我好们像咨询是。室门是关着的，对吧？来访者来了以后一敲，然后你开开门把他引进来，让他入座，就一剪到看这儿就演的为情止。况。好，你好。就坐下了，是吧？就行了，就停止。你是没做过咨询是吧？对，我一没般做。都是在单位上，就是说只给别人做一个简单的疏导那样的，没有正规做过那个个案咨询，就是你没有。这疏导是不是有设置的？是说我随时随哎，地就对，跟人家不是聊不聊，是，人家就是哎，对，随约时随定地时这种。间的，对吧？我们那个刚成立吧，还没有那种约定时间，就职工来了之后，他有个时间过来。然后就是说，只是说是简单的，
我没让你做复杂的，对，我现在让你做的很简单，就是有一个人来找你咨询，你开个门把他迎进来，往下一坐就完了，对，这种场就景，这个，什么一句话都不用说，说顶多就是说请坐就完了，行，啊，重新来一遍，嗯。坐下。嗯，好，停，不用说话。你每次跟人谈就是这样，把他引进来，往这一坐，是吧？好像不会那么拘束，感觉上那平常是怎么对，做的？你按着平常那样子，你再做一好遍。像这样一整好像就没有那种床底的那种感觉是。好，那我再敲门。嗯。不是，好像不知道。我敲门，不是，他请进。就是对，他还是，要更热情一点，握握手啊对，什不么，是，哎呀，对，我是是吧？有那种应该平特时热会，情是吧？对，比温这个特要，别温暖，我要先抱一下再搁下，不不是，要。好像暂时进入不了那种场景，在这么多人这个样状态的时候，好像在自己那个地方的时候没有，就就是是我说。特别想知道，平常你是怎样开始你的工作的？哎，有可能是不是你看得清楚了？那个你来做对，咨询师啊，让他练练让啊，他坐。你先坐他那位置上，哎，再来一遍啊，就是你是怎样在平常要做咨询，你是怎样开始好的的，好啊？的，行。哎，请进。哎，我开门进来。哎，你好，你好。哎，你好，你好，你好，来，请坐，请坐。哎，你好，你好。可以了吗？就这样是哎，吧？对。嗯。那你们想知道我平常是怎么把人引进来坐落座的吗？我再演一下试试啊。您先站这边啊，您先站那儿看一下啊。你敲门再敲啊，门。哎，你好啊，你好。来了哈，哎，请坐吧。嗯，你坐这儿了啊。那我就坐这儿了，你不想坐这个吗？我就坐这儿吧。嗯，好。你们看懂了吗？我让他落座的方式，就产生了此时此地的故事。现在就他这一入座，我对他就产生了对这个人个案概念化的基本判断，就是他应该是一个顺从型的人格。他对自己要求很严格，他遇到事儿，他经常归因自己，而不去直接指责别人。我没挖就出来了，你们发现了吗？如果你像前头像你或者您那样啊，来了，请坐，你就往这一坐，我往这一坐，我们什么都没看见，此时此地没出来，为什么？你指导着他怎样？没让此时此地的东西呈现，好吗？谢谢你们仨啊，谢谢杨老师，谢谢。这样呢，大家看，又在咨询室里会发生很多故事的。这些故事有什么特点呢？这些故事就是我们要挖的材料，不用挖。你比如有一来访者进来，往这一坐。就开始了，那就我给引进来我的客人进了，我就开始了。哦，你就是杨凤池哈，跟电视上不太一样啊。我说有什么差异吗？不如电视上精神。你看你这样窝了窝囊的，是上电视是都是化妆的吧？你听了以后是不是觉得不舒服啊？他这人什么人啊？这是？我是一点不舒服没有，我就想，这个人在他以前的岁月里，他是经历了什么样的心路历程？他周围的重要关系人物都是怎么对待他的？他是怎样回应的？就出来了。
然后等跟他谈了一会儿以后，哎呀，今天找你还真没找错呀，你还真是有点水平。听你一席话，确实不一般。我说那对你有帮助，帮助很大。那你又看到他人格的另外一面，是吧？等到临快结束的时候，我说：“哎呀，还现在还有5分钟，我们总结一下今天我们这个谈话哈，有什么可总结的呀？你这貌似有水平，实际上对我什么帮助都没有。我听着听着就烦了，下次我可不想来了，白浪费时间，你是空有其名。是不是我就认为我就是这样？这是他把他自己以往人际关系投射的到我身上的。”我说你下次来不来完全由你自己选择，不是我说的，是你，每次是你来还是不来？你完全可以不来，我干嘛不来？我看万一下回你要再说出点什么呢？哎，他又来啊！然后等下回来的时候一进门，哎呦，上次你跟我谈的那，我回去想，越想越觉得没道理，什么呀？你给我分析的一点谱都没有，不光没用，我还特生气。从你这儿走了以后。我越来越生气，症状比原来还重了。我说：“那什么力量推动你又来了？”我抱着点侥幸心理，这人既然老上电视，是不是还是有点什么？可能这一次就该有点什么了。我说：“那我们开始吧，你就，我们继续共同工作吧。”嗨，其实我跟你说实话，对你现在一点信心都没有。我们通过这个来访者这些表达、这些言行、这些举止，还用挖他早年的生活吗？我们几乎就看到了他的早年照顾者是怎样的，对吧？他想依赖的时候依赖不上，他想独立的时候独立不了，他想跟你贴近的时候，那监护人把他推远，他想真正远走高飞，监护人又把他拽回来。所以等你看到这些此时此地，而且有所理解，然后就这些问题，你跟他交换意见，让他自我探索，然后你给他一点阐释，他会觉得你怎么好像小时候，你是不是小时候也在我们那儿住过？你看见过我们家发生过什么？哎，当你一个咨询师让来访者产生，他是不是听通过什么渠道已经了解了我了？那是说明你在他心目中权威地位在大幅度的提高，因为他自己就打消这念头，说我是从外地来，你怎么可能认识我们家的人，或者在我们村里，或者在我们那城市待过呢？莫非你在株洲待过？那我是株洲人，我说株洲到目前为止，我连去都没去过。那你怎么知道我家的事儿？就像你曾经目击我们家的事儿一样。是吧？我就跟他讲，你爸爸可能怎么对待你，你妈可能怎么对待你，你要怎么着他不行，你不怎么着他也不行，是不是？听得他发愣，我没说呢，你没说呢，我自己的根据理论和你的资料推理就是应该这样的呀。此时此地的事儿是比挖更有意思啊，因为一下他就被震撼了，哦，这人怎么能说出我的啊？所以一定要重视在咨询室里和你互动期间，客户或者来访者发生的故事，他表现是怎样的。我们在心理访谈没有时间听这个来访的人把他自己从小到大喂奶的时候什么情况全说一遍，没那么多时间。但是他到了咨询室里，他所作所为你一目了然，然后你稍一问就知道了，是吧？他有一个来访者，就爱上了李子勋老师。我不知道你们看见过那集心理访谈没有？就是在四川地区的一个某女士，通过看心理访谈，深深的爱上了李老师。然后她就因为她特别迷恋李老师，她自己老公、孩子和家都顾不上，没心照顾。只要有空就上网搜索李老师的各种资料、照片，收集整理。他的这个消遣就是看这些，一有李老师的节目，他就特兴奋，让嘱咐老公在电视节目开始之前就电视前头等着。原来没有别的录像系统啊，就是只要
没有网上下载节目，他电视一播，他就连着一录录像机就把那个电视节目录下来。为什么让他录下来呢？因为他要直接看李老师的节目，他就出现特别的紧张、焦虑、兴奋的反应，就很难受。他必须得在外屋听着，不能看，但是他又特想看，他得等到没人的时候，他弄的那电视离他远点儿，他自己放，看那录像，知道这是第二手的了，这稍微心里平静一点。他时间长了，他自己觉得不太是个事儿啊，是吧？街坊邻居亲友也觉得不是事儿，你这都嫁人，孩子都上小学了，突然又爱上一心理专家，你这算怎么回事啊？人家都搞外遇都偷着，你这是公开的精神出轨啊。那你老这么长期下去，你老公也不干呀，是吧？说你老看心理访谈，你还不找他们算账去？哎，这女士是由这件事激发了愤怒，给心理访谈栏目打电话，你们得给我解决，我这现在得病了，看心理访谈看出病来了。哎，这一听栏目组也特感兴趣啊，还有这事儿，那正好，如果大家肯定爱看，你来吧。哎，心理访谈的这个来访者，你们知道吗？交钱吗？不交钱，不但不交钱，还给钱。就你从心理访谈决定让你来开始，你一动身，你所有的开销全中央电视台买单。你是从四川成都坐飞机来，你还是从新疆乌鲁木齐你坐飞机来住世纪莲花宾馆，然后你上中央电视台录像，所有的费用都是中央电视台出，然后还发劳务，因为你放弃，我们都让他们签知情同意书，就是符合伦理啊，就是我放弃肖像权，同意我这节目播出，那你不播出我们给你出这钱给你做这个，是吧？没要你钱还给你钱，就是要换取你放弃肖像权。有的人就是连这也不放弃，然后我们就弄一片竹子，或者让他戴个面具，说我不能暴露，我这肖像权不放弃，不放弃戴一面具。但是你得让播出，不播出呢肯定就不能让你做了。这位就是弄一，然后不，我不能播出，他弄着一片竹子挡着。到了北京以后，本来是说找李老师算账，为什么成我做了呢？他说到了北京一住下莲花宾馆，就想，哎呦，我一会儿就要见李子勋了，心里的偶像啊，我要一见了他，我看电视都不行，我看见人我还不昏过去啊，那还怎么给我治啊？干脆找杨凤池吧。哎，前两天还有一个来访者，哎，在一工作坊上，我给他做，哎，我说你怎么选择让我给你做的？是吧？因为你长得不好看。你要长得太好看了，我就特紧张；你长得不太好看，我比较自然。看起来李老师长得好看，所以他就找李老师不行，得找杨老师。后来的那集阿果主持的。然后阿果说，哎，杨老师突然有一个案要找你。我说没有啊，我今天好不容易，那时候我们每周六六日录像，今儿就周六吧，我头一天录了六集了，第二天说让我歇一天，怎么又说就临时让您加一集，为什么不都是李老师了吗？第二天说这个人又不找李老师了，非得找你。我说他找李老师，他找我干嘛？他说解决对李老师的爱恋。我说解铃还须系铃人。他说不行，他说见不了，一见就晕了。然后他们导演就说很奇葩呀，这事儿咱们这走什么路径啊，这我们这演播室怎么安排呀？我说你就给这个个案问他一个问题，你问问他在四到六岁的时候，是不是他父亲离他比较遥远？他说：“嗨，您怎么扯那么远？这说的是李老师，您怎么扯他父亲去？而且四到六岁，谁知道啊？我也没问。我说你现在问问他。”嗯，
一会儿这人给我打回电话说，杨老师您神了。我说怎么了？4到6岁他父亲是边防军排长，一直没回家，那是战备，备战备荒，为人民紧张。说他父亲那3年就没回过家。我说那就对了，我说我可以给他做，我就给他去做。大家明白吗？就是此时此地，就是他这现象，你就针对他这现象，你就去从理论推理就可以能够预测。你要非得现场再问人家，你小时候谁喂你的奶呀、啊、是吃母奶还是吃牛奶啊，然后你1岁怎么着，2岁怎么着，3岁怎么着，人家一会儿就烦了。这就叫挖，是吧？人家很反感，我眼前爱上李子勋了，你挖我那干什么呀？所以此时此地，就此时此地发生的现象，精神分析有一个重要的观点，就是我们当前所面对的来访者的症状或者他自己的主诉，其实就是发生在过去的一些问题的重复。哎，就是叫那个专业词叫强迫性重复，所以不必非得去挖，